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宁手工，今天来做一个简易迷你吸尘器。别看它的体型小，但是吸力还是很强的。还是老规矩，所有材料清单一并附上，记不住的可以先收藏起来，方便日后查找。首先我们将小涡轮风扇给它拆开，取下扇叶，拔掉光轴和磁铁，将原来钉子中间扩一个 2.5 毫米的孔，方便新电机的插入。扇叶一端我们取 2.2 毫米的钻头来扩孔，方便固定电机轴。我们取 AB 胶适量，搅拌均匀，涂在电机的凸起处，然后将电机与小风扇的外壳合二为一，再将电机轴的头部涂点胶，然后把扇叶固定在电机轴上。最后我们将外壳给它扣上备用就可以了。拿出牙签盒，准备将底部给它切割下来，然后去掉多余的毛刺，正好能卡在水管上就可以了。接着我们将水管与风扇合二为一，再剪出一块无纺布做过滤网来使用。像这样直接用牙签盒挤压起来就可以了，方便更换。剪去多余部分，然后给它修剪整齐。然后我们将开关给它焊2条线备用， DC 母头也给焊2条线备用。将这个小盒盖的顶端给它开2个孔，孔的大小恰好能放进开关和 DC 母头就可以。然后我们将开关上的一根线跟 DC 母头的正极线连接起来，套上提前准备好的热缩管做绝缘来使用。然后我们将开关上剩的一根线接电机正极， DC 母头上剩的线接电机负极。全部接好之后，我们将外壳给它固定起来。找一根马克笔壳做吸管来使用。先将牙签盒的孔给它扩大，然后再将笔壳的头部修出斜口，并将它俩合二为一，拧在牙签盒上。还差最后一步，给外壳开几个孔，用于电机散热。拿出可调电源，我们来测试一下，喜欢的帮忙点个赞吧，拜托了。我们先调个12伏试一下，吸一些废料效果还是非常好的。至于吸完的废料处理也非常简单，直接拧开牙签盖就可以倒出来了。接下来我们给调个16伏，测试一下能不能吸金属。可以看见效果还是非常好的，完全超出了预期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大宁的帮忙点个关注点个赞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